Hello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已经回到客栈有好几天了，发现我从方舱回来之后，然后又开始感冒了，就是就是感觉又复发了一样。因为我其实，在方舱待的那几天，那8天中间，就是后面那几天其实已经好了，然后就出方舱的头一天晚上，我就感觉我咳嗽特别厉害，然后第二天我就出方舱了嘛，就回到了客栈，然后后来就开始就是咳嗽特别特别严重，而且感觉又重新感冒了一次，跟之前就核酸阳性的时候的那个症状一模一样，就是眼睛痛、头痛、头很重、喉咙很痛、吞口水啊什么吃东西都特别的痛，然后鼻子不通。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我现在核酸我也不敢做了，而且现在也没有安排做核酸，也还好。我怕到时候我核酸又阳了，又把我拉进方舱去了。就是这种感觉有点像高反的感觉，喘不上气。我现在就刚刚从楼下爬楼梯上来，我都感觉喘不上气。这个新冠病毒，这个病毒还挺厉害的，真的。我现在完完全全又复发了，跟之前症状一模一样。如果我现在做核酸的话，估计又阳了。我之前做核酸的时候也是这种症状，做出来就是核酸就阳了。感冒好了之后，我再想办法再回重庆。之前呢，听其他的新冠患者说，就是他们会发烧什么的，但是我没有发烧，我也没有就是肌肉酸痛啊什么的，有一部分会失去味觉和嗅觉。刚刚吃了头痛粉，便宜的那个头痛粉，但是特别有用，咖啡因含量比较高，的确那个挺有用的，吃了之后的确头不痛了。不能经常吃，因为那个吃了会有依赖性，而且剂量会越吃越大才会有用。我第一次吃的时候，吃完10分钟就感觉就有效了，这一次吃了之后，就效果就没有那么好，就没有第一次那么好。我现在咳嗽咳得我都怀疑人生了，咳得我现在喉咙这样按着都痛，咳个不停，咳得脑袋都是懵懵的。买了好多的药，复方甘草片、复方氨酚胶囊，什么百合固精片，都是之前托一个做志愿者的小姐姐帮我买的，因为现在出不去嘛，好一个多月出不去了。藿香正气胶囊，什么还有银黄颗粒，感觉我都吃错药了，越吃越严重。这个我没有吃，我不知道是什么，水杨酸片，感觉我吃的太多药了，药不对症啊。就是高原上这种咳嗽真的好难好啊。方舱的时候不是本来就已经好了嘛，好了几天之后又复发了。我朋友都担心我会肺炎。昨天晚上咳了一晚上，整整一晚上就睡了3-4个小时，咳得不停，根本就不行了，太严重了，一天比一天严重。刚刚给社区打了电话，然后问能不能去医院，他说可以去，然后就准备去医院看一下，不要咳出肺炎了什么的。现在还不能擅自出入，只能等那个社区通知车来接我，然后就去医院。现在就是估计去医院要做核酸，做核酸又不知道核酸怎么样，会不会又阳了？现在我也不清楚，我现在是单纯的感冒还是新冠病毒的原因。因为我现在症状跟之前差不多，但是咳嗽更严重，头也更痛。如果核酸阳了的话，我不知道会不会一会儿又要去方舱。哎呀，好难啊！之前跟我一起去的小伙伴到现在已经有10几天了，还没有回来。我是回来的最早的一个。本来社区是准备把我送到医院的，开车把我送到医院去的，但是
后来又说又不能出去，因为我没有核酸，因为我从方舱出来7天之内是不做核酸的，没有核酸，所以去不了医院。那社区把医生请到那个客栈来给我看了一下，然后拿了一点药，就是这样，前所未有的，这一次是前所未有的咳嗽特别严重。这是刚刚社区帮忙买的头孢。蜜炼川贝枇杷膏，还有一个口服液，这个是祛痰的、化痰的、止咳的，这个是消炎的。然后我朋友说让我刮一下痧，所以今天要试一下刮一下痧行不行？因为没有精油，所以就用菜籽油来代替，菜籽油也可以。反正起了润滑作用就可以了。然后小黑，然后就是用这个牛角梳这里来刮。哎呀，我现在不行了，只要能好，怎么办都可以。现在聪哥是刮痧师，刮痧师，先刮额头，再刮眉骨，再刮后背，还有脖子。小黑走开，他捣乱！来，哎嘿嘿，小黑你滚滚滚！这怎么刮？没刮过，不太轻重哦，我试一下吧。没事，你轻。哎呦，痛痛痛痛痛！ 36下。以后学到这一项技能，就可以在路边去帮人家刮痧了。你滚，你下去！哎呦！确定36下，我都不想好多下。走开！我给你也刮了。小黑滚！你看，他现在发情了。啊！我别现在8个月了。痛没有？不是。哎呦，有点痛。我现在脸上都是菜籽油，我闻到了。闻到了菜籽油的香味。痛也要忍着。哎呦，轻点，轻点。